原标题：原子弹爆炸时，跳进水里能躲过一劫吗？日本当年幸存者说出实情，21世纪最强大的战略武器依旧是核武器无疑。这种人类战争史上发明的威力最强大杀器，至今只在实战中使用过一次，在二战末期美军轰炸日本的行动中。作为世界上唯一一个曾经被核武器轰炸过的国家，日本对于那段亲身经历无疑是最有发言权的。核武器在落下时如何躲避逃生？跳进水里是否能躲过一劫？有关于这个被流传甚广、答案不一的问题，一位当年经历过广岛原子弹轰炸的日本幸存者近日就道出了实情。川岛浩二，现年97岁的广岛原子弹轰炸幸存者。当年刚刚20岁出头的川岛浩二运气还不错，美军投掷原子弹轰炸时，他正好在防空洞很近的地方做工。美军轰炸机来临的防空警报响起后，对于轰炸已经麻木的广岛市民，很多甚至都已经懒得去躲不当回事，但有点胆小的川岛浩二却第一时间扔下了手中的工作，躲进了防空洞里。这个看起来有些胆小如鼠的举动，到最后救了川岛浩二一命。原子弹爆炸时，川岛浩二已经躲进了地下防空洞里，并没有看到具体是怎样的景象。他在接受采访中向日本国内 NHK 电视台记者讲述了自己亲眼所见的场景。我离开防空洞来到地面，看到很多东西都在燃烧，空气中弥漫着刺鼻和令人作呕的味道。远处的一些楼已经被烧掉了一半，我看不太清楚，也不敢走过去。有人说美国人投下了魔鬼炸弹，那些魔鬼盘踞在炸弹落下很近的地方。我当时很害怕，因为死了很多人，所以不敢过去。展开全文，川岛浩二来到地面以后，所见场景皆是一片混乱，受伤的人不计其数。他所在的位置虽然离原子弹爆心较远，但有很多重伤员从爆心位置被陆续抬了下来。川岛浩二讲述了那些被抬下来伤员的具体情况，很多人都是烧伤，非常痛苦，也有很多是失去了肢体的残疾伤员。大多数人在抬下来很短的时间内就死掉了，剩下的人虽然还活着，但是非常痛苦。整个医院里到处都是痛苦的呻吟声。我当时在那里当义工，帮忙救治伤员。对于传言说跳进水里能躲过一劫的说法，川岛浩二是这样回答的：有一座景观水池离爆炸的位置很近，我事后曾听别人说过，那座水池因为离美国人的原子弹很近，在爆炸后的很短时间内就沸腾了。有人像躲避燃烧弹轰炸那样跳进水里想逃过一劫，但沸腾的水池很快就把他们煮熟了，没有人能从里面活着出来，也不知道当时的温度有多高。但是跳进水里的方法是不切实际的，除非面前有大海，否则这和什么也不做没什么区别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